衣服的这个推算，你输其实输得很贵，就那点而已。表姐啊，我要先问一下我们的这个邓老师怎么样？一直稍微赢一点点，你不一直稍微赢一点点，一个马鼻，你现在把输给水平下去，你准备好了吗？你准备好了吗？就是我准备了，不是这个我之前的一个月吧，这个是什么？刚刚没有听过。好，那现在马上就要挑战你的技能，准备上。现在你要带我们去什么国家？新加坡。新加坡呀，我买新加坡。新加坡有什么好吃的？哦，所以我们先 break 一下，没有没有。好，准备好了就40分钟计时开始。我是有点疑问，你这个是新加坡风味啊？对，是你又用这个阿波罗来吃，那为什么会有新加坡的风味呢？就是在味道方面。调味方面就以当地的一些香料、食材、酱料来处理。所以你那个米饭的那个，你是要意大利的那个口感，还是我们这边新加坡的米饭的口感？我会希望是呈现是西式的饭的那面。对，其实和你分别蛮大的，你一看就知道，因为一个已经好像它的颜色很像龙虾这样煮熟的龙虾，很多人以为比较如果比较大只的，很多人以为那个是龙虾，这种是多数是在那个地中海的地方啊，西班牙的，还有那个火车地上你可以看得到，因为他们比较喜欢每次煮下来煮，是不是？这很简单的，因为你现在你的红虾会跟你的老虎虾会有它特别的因素吗？普通的超市价也可以，但是为了要期待我，因为剩饭我就用一点好的虾，我应该买一下来了吧？不是最贵的虾，这个不是中等的一种，但是如果自己不办的话，可能会给你减分哦。